大家好，我是林医师，欢迎来到我们的健康养生时间。今天想和大家探讨一个在台湾非常普遍，却常被大家误解的健康问题。大家是不是常常觉得喉咙里总是有痰，怎么咳都咳不干净，吞也吞不下去，吐也吐不出来？这总感觉实在是让人非常难受，甚至反反复复，好像永远都断不了根。特别是在我们台湾这种海岛型气候，湿气本来就重，这种情况更是常见。很多人一遇到这个情况，直觉反应就是觉得自己的肺出了问题，拼命吃止咳药、化痰药，甚至去买昂贵的梨膏糖来吃，但效果往往只有一下子，没自几天，老毛病又犯了。其实您可能一直都治错了方向，因为这顽固老痰的根源根本不在肺，而是在我们的脾胃。今天林医师就要教大家一道出自中医经典思路的扫痰汤。这道汤方不仅能帮助大家健脾祛湿，还能从根源上解决掉困扰您几十年的老痰，让身体彻底干净清爽。如果您也长期受到这个问题的困扰，请一定要耐心的把这支影片看完。这个方法使用的食材超级简单，在台湾随处可见，操作起来也非常方便，希望能真正帮助到大家。您的支持是对我最大的鼓励。好，我们话不多说，马上进入今天的主题。首先，我们必须要建立一个正确的观念，要明白怎么去痰，就必须先知道这个痰究竟是怎么来的。在中医理论里，有一句非常经典，甚至是核心的指导原则，叫做脾胃生痰之源，肺胃助痰之器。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为了让大家更直观地理解，我用一个我们台湾家庭中最常见的厨房来做比喻，你马上就能融会贯通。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脾胃想象成家里的厨房，厨房的核心功能是什么呢？就是把我们从市场全联买回来的各种生鲜食材，比如米、面、蔬菜、肉类，通过清洗、切割、烹饪等加工过程，做成我们能吃的有营养的饭菜。我们的脾胃也是一样，它负责把我们吃进去的食物和喝进去的水进行消化和吸收。中医管这个过程叫做运化。运化之后会产生两种东西，一种是精华物质，中医称之为水谷精微。这就好比是做好的美味饭菜，它们会被输送到全身各处，变成滋养我们五脏六腑的气血和能量，维持我们的生命活动。而另一种就是代谢过程中产生的废水和垃圾，中医称之为湿邪或浊气。一个功能强健的脾胃，就像是一个运作高效的5星级饭店。厨房不仅饭菜做得好，营养吸收得快，而且厨房里的排水系统、下水道系统也非常通畅，这些废水、厨余、垃圾都能被及时地、顺畅地排出去，保持身体内部的清洁。但是如果我们的脾胃功能偏弱了，也就是中医常说的脾虚，这时候会发生什么事？那这就好比厨房的下水道堵塞了，或者是水槽的滤网积满了渣子。你想想看，一个下水道堵了的厨房会变成什么样子？洗菜水、刷碗水，各种油腻的废水都排不出去，慢慢的就会在厨房里积聚起来。时间一长，这些积水就会变得浑浊、发臭，甚至滋生各种细菌和霉菌。我们身体里的情况也是一模一样的。当脾虚导致运化水湿的能力下降时，那些本该被代谢排出去的废水，也就是我们说的湿气，就会在身体里到处乱窜，停滞下来。这些湿气一开始可能只是让你感觉身体沉重不清爽，早上起床觉得头重脚轻，或者是容易犯困、小腿发胀。尤其是在台湾梅雨季节或是午后雷阵雨频繁的时候，这种感觉会特别明显。但是如果湿气越积越多，
就像厨房里的积水越来越粘稠一样，它就会慢慢的浓缩，变成一种更粘稠、更具实质性的脏东西。这个东西就是我们所说的痰。所以您看，痰的妈妈其实就是湿气，而湿气的根源又在于脾胃的虚弱。那么肺在这个过程中又扮演什么角色呢？这就回到了我们刚才说的那句“肺胃助痰之气”。肺就像是厨房旁边的一个垃圾桶，或者是客厅里的垃圾桶。厨房、脾胃里产生的痰湿垃圾，有一大部分都会被转运堆积在肺这个垃圾桶里，所以我们能咳出痰来。很多人一咳嗽有痰，就急着去吃强力的止咳化痰药。这就像是只顾逐去倒垃圾桶里的垃圾，甚至是用盖子把垃圾桶盖起来，但是却从来不去修理那个堵塞的不断往外冒脏水的下水道。你说这个垃圾能倒得完吗？只要源头不解决，垃圾桶永远都是满的。所以要想从根源上把痰去掉，光盯着肺这个垃圾桶是完全没用的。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吃药吃到胃都不舒服了，痰还是照样长。我们必须回过头来，把脾胃这个厨房给收拾干净，把身体的下水道给疏通了，这才是治本的方法。明白了痰的来源，我们的调理思路就非常清晰了，那就是要健脾加上祛湿，双管齐下。今天林医师给大家推荐的这道神奇的祛湿扫痰汤，就是为了这个核心思路来组方的，用的都是我们台湾生活中最常见，在传统市常货中药行都很容易买到的食材。这道汤的主角有4味，它们分别是山药、薏仁、白扁豆，还有我们厨房里绝对离不开的生姜。这4味可以说是我们身体的扫痰大将军。接下来我给大家详细讲讲这4位大将军，他们各自都有什么独特的看家本领，为什么把他们组合在一起会有这么好的效果。第1位也是这一道汤里的君主，就是山药。我们使用的是甜的山药片，也就是中药行常说的淮山，大概需要30克山药这个东西。性味甘平，不寒也不燥，非常的平和，适合绝大多数人的体质。它的核心作用就是直接补脾益气。如果说我们的脾胃是一个因为长期劳累、过度加班而遍得虚弱的工人，那么山药就像是一碗最滋养的营养鸡汤，它能直接给这个工人补充能量，让他恢复力气，重新把厨房运转起来。山药里面含有丰富的淀粉酶、多酚氧化酶等物质，能够非常好的保护我们的胃黏膜，促进消化吸收。它不仅仅是补充，更是在帮助脾胃恢复它自己该有的功能，这叫授人以渔。所以要想健脾，山药是当之无愧的第一选择。我们用它来作为整个方子的基础，先把脾胃的根本给扶起来，让身体有底气去对抗湿气。第2位大将是祛湿界的明星，也就是薏仁。我们这里要用的是炒过的薏仁，大概30克。薏仁最广味，仁汁的作用就是利水渗湿，祛湿效果非常好。如果说身体里的湿气是泛滥的洪水，那么薏仁就像是泄洪的闸门，它能通过促进小便，把身体多余的停滞的水湿从下面排出去，让身体重新遍得乾爽。但是大家要注意，生的薏仁性质偏凉，对于脾胃本就虚寒，容易拉肚子的人来说，直接用生薏仁可能会加重脾胃的负担，造成肚子不舒服。所以我们这个里特别强调要用炒薏仁。薏仁经过炒制之后，它的寒性就会大大降低，变得更加平和，而且健脾的作用也会增强。这就好比把一个只会猛力排水的工具升级成了一个既能排水又能加固堤坝的智能工具，这样祛湿才更安全更有效。第3位大将可能有些年轻朋友不太熟悉，
但他在老一辈的智慧里，可是健脾祛湿的一把好手，它就是白扁豆。我们同样要用炒过的白扁豆，大概15克。白扁豆在医书里被称作脾之谷，意思就是脾胃最喜欢吃的粮食，它的特点非常突出，就是健脾和化湿的作用兼容有之，而且药性非常温和。如果说薏仁是负责向下排水，那么白扁豆更像是负责蒸发水分，它不仅能帮助脾胃恢复运化功能，还能温和地化解掉中焦，也就是我们脾胃区域的湿气，特别是对于台湾夏天这个总湿热气候造成的暑湿，效果特别好。同时还能调理因为湿气重而引起的食欲不振、大便溏稀的问题。它就像一个勤劳的管家，一边帮助主人干活，一边还保护住家里的前灶，给湿气，给烘钱了。它和山药、薏仁搭配在一起，一个主攻补脾，一个主攻利湿，一个兼顾脾湿，三者协同，形成了一个非常稳固的健脾祛湿铁三角。最后一位是我们的老朋友生姜，我们用带皮的生姜3片。生姜在这一道汤里扮演的是一个发动机和温阳散寒的角色。我们前面说了，脾胃虚弱，很多时候都伴随着寒，身体里有寒气，就像是冬天河水会结冰一样，水液的流动就会变慢，湿气就更容易凝聚成痰。生姜性味辛温，它就像一个小太阳，能够温暖我们的脾胃，驱散寒气，为脾胃的运化功能提供热能和动力。它能让整个身体的循环都活跃起来，帮助山药、薏仁和白扁豆更好地发挥作用。同时，生姜本身也有很好的化痰作用，特别是对于寒痰效果非常好。我们这个里同样建议用带皮的生姜，是因为中医认为姜肉是热的，姜皮是凉的，两者正好可以互相平衡，温而不燥，让我们在享受生姜好处的同时，又不容易上火。您看，山药负责强健脾胃这个总工厂，薏仁和白扁豆负责清除已经堆积的湿气垃圾，生姜负责提供热能，加速运转。这4样东西组合起来，就是一个攻守兼备、标本兼治的强大方子，既能化掉老痰，又能阻止新痰的产生，从根上解决问题。在教大家具体做法之前，我还想插入一个非常实用的小知识，就是如何通过痰的颜色和性状，简单地判断一下自己的身体状况。这也非常重要，因为不同的痰反映出不同的身体问题，处理的细节也会稍有不同。第一种也是最常见的，就是白色清晰的痰，或者是有很多白色的泡沫，咳出来感觉很容易，量也比较多。这种痰我们称之为寒痰，它就像是身体里还没完全凝固的冰水，这说明你的身体里有寒气，同时脾胃的功能也比较虚弱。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个方子就非常适合这个种情况。第二种是黄色的粘稠的痰，有时候甚至会咳出绿色的痰，而且不容易咳出来，咳的时候喉咙还会痛，这多半是热痰，这说明你的身体里有热，可能是感冒了，也可能是平时吃了太多辛辣油炸的东西，譬如台湾的咸酥鸡、麻辣锅导致体内积热，这个时候光祛湿就不够了，还需要加上一些清热的食材，譬如鱼腥草、川贝等等。第三种是咳出来的痰很少，或者根本咳不出来，但就是感觉喉咙浅浅的、痒痒的，总想咳嗽，这就是所谓的燥痰。这种情况多发生在秋天前燥的季节，或者是长期在空调房里工作的人，说明身体里的津液，也就是好水不够了，需要滋阴润肺，多吃一些百合、银耳、蜂蜜之类的东西。所以大家可以对照一下，
看看自己的痰属于哪一种，做到心中有数。当然，我们今天的这个扫痰汤，主要是针对脾虚湿盛、寒痰或者白痰的情况，效果是最好的。好了，理论讲完了，现在我们来学习这道神奇的扫痰汤，具体要怎么做呢？方法非常简单，完全不需要高超的厨艺。第一步，准备食材。我们去中药行或大型超市的前或区买前山药30克，炒薏仁30克，炒白扁豆15克，再准备带皮生姜3片。这些食材在台湾都非常便宜且容易取得。如果你买不到炒好的薏仁和白扁豆，也可以买生的回来，自己在前锅里用小火炒到微黄，有香味出来就可以了。第二步，清洗跟浸泡，把山药、炒薏仁和炒白扁豆放在碗里，用清水冲洗一遍，洗掉表面的灰尘，然后加入适量的温水，浸泡大约1个小时。这一步很重要，因为这些都是前货，质地比较硬，提前浸泡一下，能让它们在煮的时候更容易出味，有效成分也更容易释放出来，药效才能发挥得更好。生姜洗干净后，记得不要去皮，切成片备用。第三步，开始熬煮，把浸泡好的山药、薏仁、白扁豆，连同浸泡的水一起倒进养生壶或者家里的砂锅里。这里要特别记住，最好不要用铁锅或铝锅来煮，以免药材和金属发生反应，影响药效。我们建议用陶锅、砂锅或是玻璃的养生壶，然后再把3片生姜也放进去，加入足量的水，水量大概在1000毫升左右，也就是差不多2瓶矿泉水的量。先开大火煮开，然后转为小火，盖上盖子，慢慢熬煮，大约40分钟到1小时。我们要给足时间，把食材里的精华都煮到汤里去。煮好后关火，把汤倒出来，稍微放凉到不烫口的时候就可以喝了。这个汤喝起来味道是淡淡的米香味和豆香味，带着一点点生姜的微辣，口感是很不错的，不会像苦药那样难喝，大人小孩都能接受。建议大家在2餐之间喝，譬如上午10点或者下午3点左右，这个时候喝不影响正餐的消化吸收，效果也最好。锅里剩下的食材也不要浪费。山药、薏仁、白扁豆煮软后口感绵密，都是很好的粗粮，可以直接吃掉，对脾胃也是很好的滋补。最后，林医师还要特别叮嘱大家几点注意事项，这几点非常关键，决定了您调理的效果。第一点，贵在坚持。食疗调理和吃西药不一样，它不是特效药，不可能喝1、2次就立竿见影。身体的调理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就像我们把一个乱七八糟的房间整理干净需要时间一样，一定要有耐心，坚持喝上一段时间，比如1、2个月，你一定会感觉到身体的变化，痰会越来越少，身体会越来越清爽，精神也会变好。第二点，辨别体质。我们刚才讲了，这个方子整体偏于温和的健脾祛湿，非常适合脾虚湿盛、咳白痰的人。但如果您的痰是黄色的、粘稠的，而且伴有口乾、口苦、咽喉肿痛等症状，这多半是痰热，这个方子就不太适合了，需要在中医师的指导下调整，可能需要加入清热化痰的药物。第三点，这一道茶饮不能替代正规药物。如果你的咳嗽、咳痰症状非常严重，甚至伴有发烧、胸痛、呼吸困难等情况，请您一定要及时去看医生，去医院做检查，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正规治疗。这个食疗方可以作为日常调理和辅助，但绝对不能耽误了正规治疗。第四点，孕妇和哺乳期的妈妈因为体质特殊，
在使用前最好咨询一下专业的中医师，确保安全。第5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生活习惯是根本。这一点我必须反复强调，特别是在台湾，手摇饮料店林立，大家又爱吃冰，一边喝着健脾祛湿的汤，一边又天天吃冰淇淋，喝全糖珍奶，吃各种油腻甜腻的东西，那神仙也救不了您。所以在喝这道汤的同时，一定要注意管住嘴，少吃生冷、肥甘厚味的食物，特别是甜食和冰品，这2样东西最容易生湿气。同时要戒烟限酒，保证充足的睡眠，不要熬夜，还要配合适当的运动，让身体自己动起来，出汗也有助于排湿，这样才能事半功倍。好了，朋友们，今天关于如何从根源上去谈的分享就到这开里。希望能透过这道简单又有效的扫痰汤，帮助您和您的家人告别痰多的烦恼，找回清爽健康的身体。真正的健康往往就隐藏在这些最朴素的食物和最简单的坚持之中。中医的智慧就在于顺应自然，调整平衡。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请您一定要按赞，并且把它分享给您身边那些同样被痰多问题困扰的朋友们，这也是一种功德，让我们一起把健康传递出去。我是林医师，我们会持续分享更多实用的健康养生知识，我们下次再见。